看不见脑袋头，哎呦！哎，等一下，你先别放歌，先先打招呼，不是有个开场白吗？啊，BGM，啊，有 BGM，哇哦，高级哈、啊，这么温馨吗？欢迎大家来到。 晚间童话故事。Hello，大家好，No time，No see，我是你们 <coughs>，我是阿良啊，想我了吗？<coughs> 大家放松一点，开心一点啊！今天我们主要就是来玩的，来开开心心的，对不对？ 来为你们换一换心情，直播翻牌，一起嗨！明星宠粉在 YY，YY 大明星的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梁森。OK，哎呦，好，这音乐好听，谁打的好听？好听吗？我觉得不好听，我 <laughs> 觉得还好？<laughs> 有点像，有点像晚间童话故事的 BGM。嗯，大家能听到我的声音哈，能听到我的声音。有没有一种这种叫什么咳咳主持的感觉？ 好听啊，刷好听的，我觉得多听听歌啊，多听听歌、嗯。我声音好听，对，哎，这个可以，这个这个特别可以。这这怎么还有大经理呢？嗯，这是啥呀？来吧，我们就开个场吧。 来唱，我们唱首歌，好不好？唱一首父母那个年代最爱听的歌，<laughs> 唱一首我在节目里边没有展现的一个一个技能吧，一个技能，也是我个人的一个小特色，好吧？哎，上来就唱歌。 啊哦嗨，歌词不见了，<laughs> 哪里去了？好，在这儿，来吧，嗯，嘿，开始。 今夜还吹着风，想起你好温柔，有你的日子分外的轻松。也不是无影踪，只是想你太浓，怎么会无时无刻把你梦？爱的路上有你。 我并不寂寞，你对我那么的好，这次真的不同。也许我应该好好把你拥有，就像你一直为我守候。 借你这么长的时间陪着我，亲爱的人，亲密的爱人，这是我一生中最兴奋的时分。 没去，嗯嗯嗯，喂、嗯，混响，有了。今夜还吹着风，想起你好温柔，有你的日子分外的轻松，也不是无影踪。 只是想你太浓，怎么会无时无刻把你梦？爱的路上有你，我并不寂寞。你对我那么的好，这次真的不同。也许我应该好好把你拥。 想你一直为我守候，亲爱的人，亲密的爱人，谢谢你这么长的时间陪着我，亲爱的人，亲密的爱人。 这是我一生中最兴奋的时分。 谢谢 <coughs>。不好意思，第一首往往是开嗓用的，比较紧张，我都在抖。我好久，毕竟好久没跟大家聊天了，所以一直在抖，就全身在抖。<laughs> OK，好，又是这个尴尬的 BGM，又想起来了。<coughs> 我们进入下一个环节。